我睜開眼時，桌上正放着7日後冊飛的里程。那張紙我前世看過。7日後，我父親會因30萬兩西北軍饷被押上京殿，再往後，雲家父亡，我也會再次成為東宮與這宗假賬案裡任人擺布的政治人質。我沒有去收拾行李，也沒有去東宮。櫃底那疊紅州賑災收據被我一張張翻出來，數額合起來正好3萬兩。錢是我拼命替父親藏的，就是這筆錢。我把收據放到父親面前，這3萬兩是不是從西北候補軍饷裡先調出去的？父親盯着我許久，才沉聲說：“是。”洪州水災等不了公文往返，他準備等稅銀到京後補回。這件事不能出去。父親把收據按在桌上，你7日後要進東宮，我也能把缺口補回。只要再等3日，前世的我也是這麼想。結果那3萬兩最後變成了30萬兩。我把收據收回袖中。3日太久，父親第一次對我變了臉色。我沒有解釋自己為什麼知道，只告訴他，我今日一定會把這筆賬交出去。御史台的人問我要告誰，我答：戶部侍郎雲承岳，擅調3萬兩候補軍饷。話音落下，堂上幾個人都抬起了頭，連顧延川也多看了我一眼。顧延川把具名告發書推到我面前，你父親一旦停職，禮部也會暫緩冊飛。這不是一句話能收回的事。我接過筆，問他，立案之後，相關原始日部會立刻封存嗎？他沒有回答我的目的，只說依例會，我便在告發書末尾簽下自己的名字。這一筆落下去，父親的官職，我的婚事，雲家的體面，全被我親手推進了案卷。不到1個時辰，封存令送進戶部。原始日部、調銀票、洪州收據，一冊一冊被貼上封條。我站在廊下看着那些封條落穩，心裡第一次有了實感。前世我想保住父親，所以先葬他的錯。這一次，我先把真的那一筆釘死。只有3萬兩被鎖在他真正的位置上，往後再有人想把它寫成30萬兩，就得先跨過這些封住的原賬。停職公文先到了雲府，禮部暫緩冊飛的文書緊跟着送來。父親沒有摔東西，只把那張文書放在桌上問我，你想保什麼？竟值得拿全家的前程去換？我答不出能讓他相信的理由。家裡的人不敢當面罵我，眼神卻比話更清楚。我原本7日後就要入東宮，如今連禮服都被收了回去。這些代價我早知道，可真正落在眼前，仍比想象中重。午後，溫庭川來了，他做得很從容，語氣甚至算得上替我着想。3萬兩而已，何必把婚事也賠進去？撤告，等稅銀補上，未必沒有轉圜。我捧着茶沒有接話。御史台剛立案不久，3萬兩的具體數額還沒對外公開。溫庭川卻說得一點不差。這句話不是證據，卻足夠讓我重新看他。溫大人很關心雲家的賬，我只淡淡回了一句。他笑了笑，把話題帶回冊飛。我沒有追問，也沒有讓他知道自己說漏了什麼。他走後，我直接去找顧延川。如果有人把軍饷挪進東宮大婚採買，封存範圍能不能查到？顧延川看了我一會兒，你先說你要看什麼？我提出旁看大婚採買封存清單。那一刻我還沒有證據證明溫庭川做過什麼，但我已經有了第一個可以查的方向。這宗軍饷案也許從來不止在戶部賬裡。大婚採買清單攤在我面前時，我先看見了昌河行，接着看見一個幾乎被我遺忘的名字——鳳尾陳新址。前世那張定死父親的30萬兩元票，直角就有一層極淡的鳳尾暗紋。我把手指停在那行字上，這批紙什麼時候入金庫？顧延川沒問我為什麼，只讓人把入庫簿取來。日期落下的那一刻，我胸口像被什麼猛地扯緊。入庫日比那張30萬兩元票的落款整整晚了4天。也就是說，如果前世那張票的日期沒變，
那一天金庫裡根本還沒有這種紙。顧延川立刻讓人把入庫簿一併封存。我低聲說，這足以證明那張票是假的，他卻把簿子合上，只能證明票有問題，不能證明誰做了它。我抬眼看他，顧延川的語氣沒有一絲鬆動，也可能有人後來補抄。你若想在金殿上靠這一條翻案，對方一句補抄，就能把你堵回來。他說的對，重活一次讓我知道結果，卻沒有讓結果自動變成證據。我記得誰倒下，哪張票出現，哪場火燒掉了什麼，但每一件事都得在這一世重新留下能被人查驗的痕跡。鳳尾只給了我第一道裂縫。下一步，我要找的是曾碰過那些空白票據的人。只要有人能證明那張票根本不是正常從戶部庫房領出來的，這道裂縫就能繼續撕開。那天傍晚，一個名字忽然從前世的案卷裡撞回我腦中。姚杰，奪之司賬吏。前世大案爆發前夜，他被人從井裡撈上來，所有人都說是失足。我算了算日子，立刻讓車轉向杜之司附近。找到姚杰時，他還活着，抱着一摞抄好的票冊從側門出來。看到我攔住他，他第一反應不是行禮，而是往身後看。我直接問，你是不是替人準備過空白軍饗原票？他的臉一下白了，嘴上卻只說沒有。我沒有逼他承認誰指使，只把鳳尾陳新直的名字報給他。姚杰沉默很久，才低聲說，票我只負責裁紙、壓線。紙不是戶部庫門領的，是昌河行的人送進來的。我追問誰要的，他立刻後退一步，這句我不能說。前世我沒有來得及問他任何一句。這一次，我不需要他現在就把所有人都供出來。我只問，你敢不敢把紙的來源，當着大理寺的人再說一遍？他看着我，手指攥得發白。我若說了，我家裡人怎麼辦？我沒有保證自己做不到的事，只告訴他，大理寺若把他列為證人，他今晚就不用再回杜之司。顧延川聽完，只問姚杰一遍，昌河行司送紙進杜之司，這件事你親眼所見？姚杰點頭。顧延川隨即讓人把他轉進大理寺控制的住處。車門合上的那一刻，我終於改掉了一件前世已經發生過的事。姚杰沒有走向那口井，可也正因為他活了下來，我知道原本藏在暗處的人不會再照原來的時間動手。當晚，宮門還沒落鎖，一封匿名奏書就送了進去。和奏書一起出現的是一張30萬兩軍饗原票，上面寫着我父親親批，輾轉東宮大婚採買。消息傳到大理寺時，我只問了一句：“印呢？”顧延川把拓下的印樣推給我，是真的。旁邊那行簽字也像極了父親親筆。原本7日後才會砸下來的大案，提前了。皇帝當夜下旨，3日後御前聯審，禮部不再只是暫緩，整個側妃禮程全部停止。3日。前世我還有時間在各處求情、找人、藏賬。這一世，因為姚杰被我先救下來，對方乾脆把最重的那張牌提前拍到了桌上。我第一次在這一世看見那張原票，直角翻起時，鳳尾案文就在那裡，日期仍是那個日期，早於鳳尾只入庫4天，這一點沒變。你認得出票只有問題。顧延川指着父親的印與簽字，但對方只要說這是後來補抄的正式存票，你還是得解釋為什麼內容上會有雲大人的真印。我盯着那枚印，第一次把問題從這張票怎麼是假的換成了誰能拿到真的印樣。能把假東西做得像真的，必然碰過父親真正辦過的文書。3日倒數已經開始，鳳尾只能替我撕掉一層皮。真印才是對方最硬的骨頭。我要回去問父親一件前世我從來沒問過的事。顧延川把我送到門口前又提醒一次，只證明有人接觸過印，不等於證明他造假。我點頭。
這句話我已經聽懂了，接下來每一步都不能靠我知道結局。父親被停職後住在偏院。我進門便問，當初那3萬兩調銀，所有蓋過印的底稿都經過誰的手？他沒有立刻答，先問我到底查到了什麼。這一次我沒有躲開，只把鳳尾紙與那張30萬兩元票告訴他。父親臉色沉下去，半晌才說，調銀的底稿都送過杜之司復核。那幾日當值的是溫庭川。那一刻，我終於得到一個具體接點。溫庭川不只是知道3萬兩，他還曾經在真正的3萬兩文書上看過父親的完整印記與簽字。父親卻忽然說，若早知道你查的是這個，我也不會差點去找舊部把賬補平。我猛地抬頭，他已經托人帶過話，只差一步就要動手。你若真補了，封存賬冊和外面的新賬一對不上，誰都能說我們在滅證。我的聲音冷了下來。父親也怒道，那你什麼都不說，要我在這裡等着全家一起死嗎？我沒有再回嘴。前世讓我習慣了誰都不能信，可這一世我若還只把每個人當成棋子，遲早會親手製造新的破綻。離開偏院時，我決定把已經確認的事完整交給顧延川。我把鳳尾紙、姚杰、真印來源3件事一次說完。顧延川聽到最後，只問，你現在要查什麼？我答，昌河行的官府保潔，還有東宮採買的實際交貨記錄。理由，他仍舊只要能進案卷的話。我把紙張來源和婚儀清單放到一起，同一家商號寄送過不走庫門的空白票紙，又做大婚採買，我要知道他背後誰替他作保。顧延川沒有替我補結論，他只按程序發出調卷。這反而讓我安心，因為只要是他帶回來的東西，就不是誰一句你懷疑可以抹掉的。保潔部送回大理寺時，我和他一起翻到昌河行那一頁。作保人的名字不姓溫，卻是溫庭川府裡用了多年的老家僕。我沒有說果然是他。一個家僕作保，還不足以把27萬兩掛到溫庭川身上。但至少昌河行不再是一家與他毫無關係的普通商號。顧延川把那頁單獨封起來，現在查前，我點頭。前幾日我們還互相提防，他怕我用準太子妃的身份干涉案卷，我怕他不信我的記憶。現在分工終於清楚了，我負責找到不合理的地方，他負責讓每一個不合理都留下合法的痕跡。下一個數字也只剩那個一直缺着的27萬兩。西北軍饗原始日部和東宮大婚採買部被並排攤開。我沒有再從30萬兩往下看，而是先扣掉父親已經說清楚的3萬兩，剩下的27萬才是我真正要找的缺口。第一筆綢緞，第二筆金線，第三筆車馬，第四筆器具。4筆數字加起來時，我把算籌推到顧延川面前，正好27萬兩，一兩不多，一兩不少。更巧的是，4筆收款的商號全是昌河行。顧延川沒有表態，只讓人把東宮庫房驗收記錄調來。真正能證明錢有問題的，不是賬面金額，而是東西到底有沒有送到。驗收簿翻開後，前2批都標着未足數。後2批雖然入了庫，按當時市價核算，實際價值連賬面30%都不到。27萬兩不是買貴了，而是被硬生生墊高出來的。4張付款單再翻到最後，杜之付荷蘭上都是同一個名字，溫庭川。這一次我沒有需要靠前世記憶，紙上的每一筆都在這一世自己說話。溫庭川很快被叫來問話。他掃過那4張付款單，語氣平靜。杜之司只做例行複核，採買估價由下屬與商號核定，我不可能每一匹綢緞都親自驗。他的說法並不蠢，若只是簽過字，確實不能證明他知道價格有問題。所有人都看向我，像在等我下一句反駁，我卻沒有急着開口。
真正重要的是原始估價，只要能拿到最初報價，就能知道後來入賬的數字是在哪一層被抬高。可這時，我忽然想起前世御前聯審前一晚，東宮採買庫曾起過一場火。前世大家都說那是燭火走水，如今再回頭看，那場火燒掉的恰好就是最初估價與改價底稿。聯審只剩2日，我不能再等它燒一次。我立刻請顧延川先行封存東宮採買原始估價簿。他問我理由，我只說4筆付款已出現明顯價差，若底稿缺失，責任鏈就會斷。這一次不需要把前世的火災說出口。封存令趕在傍晚送到採買庫，幾冊估價簿被原封不動裝入證物箱時，我一直站在旁邊。前世化成灰的東西，這一世總算先進了封條。可第二天一早，新的麻煩就來了。溫庭川聯合一名御史，指責顧延川越權介入東宮採買，要求所有昏移賬簿移回戶部自行複核。他甚至不需要再燒任何東西，只要把證據重新拿回熟悉的流程裡，誰能看，誰能抄，哪一本先送，哪一本後送，都會重新落進他能影響的範圍。顧延川把爭議公文放到我面前，若管轄權被移走，我能保住已封存的原件，但後續調取會很慢。你只剩1天。我盯着越權2個字，突然明白自己一直在追着對方留下的痕跡跑。要讓這宗案子不再被程序拖着走，我得先改變皇帝看待這30萬兩的方法。父親的3萬兩必須先被承認，而且不是私下承認。只要雲家還在全部無罪的位置上，溫庭川就能把真錯和假罪綁在一起。這一次，我準備再接一次自己的家醜。第2封奏書，我親手寫到深夜。第一句不是替父親喊冤，而是請皇帝先按3萬兩違規調銀論責。寫到這裡，我停了很久，還是把筆落了下去。後面我才請求把剩餘27萬兩東宮大婚採買單獨公開核查。父親有錯，就讓他承擔那個錯，但誰也不能因為他錯過一次，就把另一個人的27萬兩塞進他名下。奏書送進宮後，原本雲家全盤自辯的局面被我自己拆掉。我要的不是無罪2個字，而是讓每一筆錢各自找到它真正的去處。聯審前夜，父親主動來見我。他沒有再問我為什麼告他，只說明日那3萬兩，我自己認。我抬頭看他，竟一時不知道該說什麼。我刪掉軍饷，程序上就是錯。他看着我，但那27萬不是我的。你既然敢把我的錯先擺上去，我也不能讓你一個人扛着。前世我們一個想替另一個遮住瑕疵，最後反而誰都沒保住。這一次，我只對父親點了點頭，明日先說真的，再說假的。金殿上的勝負還沒開始，可我們第一次站在了同一邊。溫庭川最能利用的那個陷阱，也在這一夜失了效。我們不會再為了保住3萬兩而否認所有事情。御前聯審開始時，溫庭川第一個呈上的就是那張30萬兩元票。他沒有急着彈昌核刑，只抓着父親已經承認過的私調行為，既有3萬，何以不能有30萬？這句話正是前世把我們逼進死路的地方。那時我們拼命否認3萬兩，反而讓所有人覺得我們連已經查得到的事都要撒謊。這一次，我先跪下請罪，家父刪掉3萬兩候補軍饷，臣女不替他辯。殿上有人低聲議論，溫庭川的目光卻第一次真正落到我身上。我抬手示意呈上3線收據，第1張寫運營日期，第2張寫交付數額，第3張是當地官署收契。再往後是第1日就被御史台封住的原始日簿。3萬兩從哪裡出去，哪一日運到，哪3線收下，全都在這裡。我沒有說父親無錯，他錯在刪掉，不再把銀子收進自己家。顧延川讓人逐項核對，數額對得上，時間對得上，收據也和封存日簿一一咬合。
3萬兩沒有憑空消失，也沒有1兩流進雲府。父親在殿上叩首，臣願領擅調之罪。這句話落下後，我反而覺得肩上一輕。真正的錯被我們自己釘在3萬兩上，再沒有人能靠我們的否認，把它無限放大。我轉向那張30萬兩元票，現在，請只看這張票。溫庭川沒有退。他人可以說，3萬只是先被查到的一部分，而30萬才是完整數額。所以真正的決勝，直到這一刻才開始。我要證明的不是父親從沒犯錯，而是這張把他定成大罪主犯的原票，根本不可能在他寫下的那一天存在。我先呈上奉偽陳新紙的入庫簿，票面落款在4日前，而這批紙4日後才進金庫。我只問了一句：一張尚未進京的紙，如何在4日前寫成戶部原票？殿上安靜了片刻。溫庭川很快答道：原票磨損後補抄，並非沒有先例。只晚4日，只能證明抄寫時間，不能證明內容虛假。我沒有和他爭補抄，轉而呈上東宮大婚採買戶的開立記錄。那個賬戶是票面日期2日後才奉旨正式開立。我看向他，只可以後補，賬戶也能先用後立嗎？這張票寫着銀子轉入一個當日根本不存在的賬戶。這一次，溫庭川停了一瞬，才說可能是事後補記正式戶名。他仍然給得出解釋，可我等的就是這句事後補記。第一日被封存的原始日簿被抬進殿內，我翻到那張真正的27萬兩婚儀付款存根，請和其縫號。顧延川親自讓人比對，30萬兩軍饗票和27萬兩婚儀付款存根用的是同一個不可重複的編號。如果前者只是合法補抄，就不該搶走另一張真實付款存根的號。這不是抄寫習慣，而是有人拿了婚儀付款的真編號，倒填出一張日期更早的軍饗票。溫庭川改口說，也可能是書隸編號失誤。我沒有再追着他的話走。到這一步，假票本身已經站不住了，剩下的是另一件事：誰把這張假票、昌河行和4筆虛高採買連在一起？前幾日一張張封起來的紙，終於在金殿上連成一條路。他們還沒有替皇帝下結論，但已經把溫庭川能退的方向一條一條堵死。顧延川接着呈上昌河行的官府保潔簿，保潔人不是陌生商戶，而是溫庭川府中用了多年的老家僕。這一點單獨看不致命，放在4筆採買旁邊卻完全不同。原始估價簿被打開，綢緞、金線、車馬、器具，最初報價都遠低於最後入賬數字，而4筆被抬高後的付款，全部經過溫庭川的杜之複核。溫庭川仍說自己只是例行簽押。顧延川沒有與他爭辯，只讓姚杰上前。姚杰聲音發緊，卻把那句話完整說了出來：空白軍饗原票是昌河行的人私送進杜之司的。於是所有東西終於咬在一起。昌河行收下虛高的27萬兩，昌河行又把不走戶部庫門的空白原票送進杜之司。溫庭川既與商號存在保潔關係，又複核4筆付款，還接觸過父親真正蓋印的底稿。他可以說家僕作保與自己無關，可以說複核只是例行，也可以說軍饗票只是補抄。可這些說法放到同一條時間線上，彼此救不了彼此。我沒有等他承認這一事，我也從沒打算靠一句認罪來救雲家。真正讓他無法後退的是每一份在不同時間被封住，彼此又能對上的記錄。皇帝最終把2筆錢分開裁決，父親擅調3萬兩候補軍饗，程序違法，降職調往洪州監理糧倉，但貪墨30萬兩與通敵的罪名全部撤銷。27萬兩東宮採買被認定為虛高侵吞，款項追回補入西北軍饗。溫庭川因偽造軍饗原票，操控虛假採買，被削職下獄，交三司定罪。父親沒有全身而退，我也沒有求他全身而退。
他做過的事由他承擔，沒做過的事，誰也不能再寫進他的名字裡。走出金殿時，禮部的人追上來說，雲家重罪既除，側妃資格可以重新議定。我停下腳步。前世我一直以為那扇東宮的門就是雲家唯一的活路。如今案子已經結了，我第一次可以自己回答要不要再走進去。側妃資格恢復的那天，我遞上了請辭。沒有誰逼我，也不是因為雲家再進步了東宮。我只是忽然不想再用一個更高的位置交換全家的安全。父親沒有阻止，他領旨去了洪州，從戶部侍郎變成監理糧倉的官員。這個結果不體面，卻和他當初那3萬兩真正想救的人落在了同一個地方。數週後，洪州來了第一封家書。父親沒有道歉，也沒問我是否後悔辭妃，只寫了一句：今年洪州的糧按時進倉了。我把那張紙看了2遍，最後收進最初那疊賑災收據旁邊。3萬兩仍然是錯，可它不再需要被我們藏着，也不再能被別人拿去改寫成另一宗罪。顧延川來還我一樣東西，是我最初在御史台簽下的告復奏書副本。他問：那天你怎麼敢簽？我接過那張紙，笑意很淡。真的錯，越早認，越不容易被人改寫成別的罪。他沒有再問，只把手鬆開，讓那份奏書真正回到我手裡。前世我以為改命是提前知道每一場災禍，再把所有人都護在身後。這一世我才明白，我改掉的不是曾經發生過的事，而是誰有資格替父親定罪，誰有資格替我選路，又有誰有資格替我寫下最後的結局。